印度政府暂停了一项对外国公司开放印度零售业的计划。此前几个星期的抗议让印度国会陷入停滞状态。该计划的反对者说，允许例如沃尔玛这样的外国零售连锁集团进入印度，会威胁印度数百万小商店所有者的生存。上周，一些店主举行了一天的罢业。印度零售行业领袖与印度政府的观点相同，他们认为印度零售业现代化将让农民和消费者受益，同时还会创造数百万个就业机会。印度4500亿美元的国内零售市场被家庭经营的商店所占据。全球零售业公司已经等待多年，希望印度允许他们进入该国市场。